师您好。你好。你好，请问当我们的另一半和我们有矛盾的时候，和我们冷战，那么对方拒绝和我们沟通，那我们应该怎么办呢？你说，当你和另一半有了矛盾，对，然后呢，就是在冷战，没有沟通，那没有沟通的原因是对方拒绝和我们沟通，那这样的话，我们应该怎么办呢？这个呢，就是应该会有一个复杂的原因。这个复杂的原因是有时候是，比如说有些心理辅导师啊，关于这个伴侣啊这方面的有些要帮忙解决的是为什么要多听对方的情况呢？原因呢，他要解决这个问题的话呢，要了解他的背景。这个情况是因为这个一个人和他的另一半产生这个矛盾，一定有一个过程，一定会慢慢累积的这个问题的一个根源。所以呢，就是这个和他的个性也有关系。过去你们比如说这个两个人的这个相处的模式也有关系的。所以这个呢，非常难用很简单的字来像一个学识上的东西一样来去回答。比如说我们藏人有一个说法，当一个人要看病找医生的时候，医生不要第一时间去找他的这个摸他的手，因为这个传统藏药也不是摸手嘛，用这样来看那个。但是不要第一时间什么呢？要多听病人的这个说话。所以呢，这个问题上面呢，我觉得第一个呢，可能用几个方式去这个能不能改善这个关系。第一个是什么呢？其实你们两个或者反正就是一个人和他的另一半的这样的一个产生矛盾是有几个原因。一个是可能是这个利益啊、生活啊、财产啊、工作压力啊，但是最根本是感情的问题。感情的问题一出生的原因是什么呢？因为当初你和另一半的这个认识的时候的这种感觉，一开始的时候你们就是一开始怎么谈恋爱啊、相识啊、爱上彼此的这个过程的那个初衷的一些很多事情，两个人慢慢淡忘了，他没办法恢复这个状态，所以就慢慢变成陌生有距离的。但是这种距离呢，有时候是一种害怕，或者一种自己也说不上的一种在心里的一个结，而并不一定真的是在恨对方。所以这个他也没办法打开这个。所以呢，很多时候其实这种呢，确实是需要沟通。但是如果沟通的门都没有的话呢，怎么办呢？有时候是这样的啊，就是有时候这个沟通的门都没有呢，有时候你可能比如说女生和男生的个性、想法、需求很多也非常不一样。不一样的时候，女生呢可能会更多的时候是也用自己的方式。你内心可能是爱着对方，你都是想这个家庭、这个感情都想变好，但是我们人都有一个无明，所以不知道不是正在用的不是最好的那个方式。
而且反而可能是会反方向走，所以这个就问题导致了产生。比如说，其实是男生在意的和女生在意的是非常不一样，对吧？很实际来讲的话一个男生和女生的维持要感情的话呢，从理性的这个生活和感性的这个互动，两个都要平衡。也比如说一个男生今天要参加一个聚会，女生非常漂亮的打扮，明白吗？甚至化妆，他的身边的那个女孩子是一个非常漂亮、非常那种各方面的，就是对他来讲的话，感觉有点面子的那种。他一个人看的时候，男生看女生的眼神是和女生看男生的眼神也不一样。这个真的是我们不能忽略的，是很现实的，明白吗？那个时候除了工作上，为了小孩，为了家庭，我也赚钱，我也努力，我也贡献，那种比较对感情是没有帮助的，因为这个就变成一个工作上的一个合作而已。感情是两个人的一个很亲密的互动和很真实的这个彼此的一种欣赏和一种吸引，是感情保持的最根本。如果没有这个工作上的合作变成的话呢 ，OK， 那你负这个责任，A 制现在的这种方式，明白吗？你就是一半，我一半 ，OK， 就是这样。所以呢，从这个来讲的话呢，我们呢，现阶段比如说另一半没办法沟通的时候，你强迫是更没有用，这个会关系变得更雪上加霜啊。所以就是先第一个，你要回到自己的身上，你还是不要因为这个纠结而更加的受伤你自己的心灵、自己的身体，要学会自己独立、坚强，真正的面对这个各种各样的一种开朗和正面的一个态度。第二个呢，你如果是那个女生，男生是不愿意沟通的话，女生要做回女孩子，明白吗？真的要做回女孩子是很重要的。这个就是我作为一个男生，我也是这样。就是男生你要的不是从女人身上太多的这个东西，知道吗？他们本身他的这个动物的性格是，无论是他有没有能力，当然还是有自信的。但是他有一个怎么说，他的另一半呢，对他来讲的话呢，很值得疼爱的这样的一个女孩子的一面，是吧？然后其实是我看过一些这个男女关系的一个改变的一些过程啊，其实是有这种你这个重新就是好像回到原本的那个状态，其实是能改善很多的东西的。有一个西方的故事啊，然后就是有一天呢，不小心看到他的太太在洗澡的地方从背面看的，但是这个他就是觉得很性感的，不小心看到当时他们认识的时候的那个时候的他的影子，明白吗？让他想起了其实他原本很欣赏的那个人，很爱的那个人，很完美的人依然在你的前面，那个是很重要的。还有前一阵我看到一个是他好像是在一个也是一个真实故事啊，一个人他太太发现他的先生好像有一点点可能和别的女生有一点点暧昧的那种互动啊等等，然后他把他带到一开始他们求婚的那个地方，他是很有技巧的把他带到那个一个桥上面，明白吗？当时他们这个交换什么戒指啊，什么这个很浪漫的那个状态，他偷偷的重新设计在那个地方带到那边，那个先生是完全彻底的侥幸了。这个故事是很特别的啊，这个故事是很长啊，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也许呢，你个人的一些做法上，
因为你觉得你的工作很重要，家庭很重要，我这样，就是很多时候婚姻后忘记了自己的一些很多角色，然后呢，就是他就产生了另外一个距离感，然后就慢慢就没有了这种亲密可是那个时候就是男生会容易出问题，女生也就本来就是这样的。为什么远距离都比较容易出问题？是这样，远距离的恋爱都为什么容易出问题？所以呢，如果你能够慢慢的，能不能过去的这个一开始的这个相处的模式，然后你能不能更多的像体贴的这个理解他，然后就是有一天不小心的，如果他能感受到你的用心的话，那他就会愿意沟通，是这样啊。第二个呢，我们用佛法的这个角度来一个建议的话，也可以吃一些缘起咒，因为这种很多的摩擦的错误都是这个缘起上，这有点道教的这个阴阳一样的啊，佛法有叫做缘起，这个叫什么错，一个交错的一些产生的一些错误，所以呢，如果要重新回到正规的一个关系的话呢，就要吃缘起咒。这是释迦牟尼佛的一个叫缘起咒，就不唱了。我们耶达玛耶度巴巴华耶顿的看达坦嘎达哈亚瓦的迪肯扎尤努罗达耶文巴的玛哈夏玛尼娑，就是这样的话呢，就是因为内在的缘起和人的这个缘起方面，如果能够改变的话，就是这个关系就可以改变。但是除了信仰之外，要有实际行动。菩提心也一个叫圆菩提心，一个叫行菩提心。为什么圆是心理上的，行菩提是行动的，实际行动。所以呢，这个家庭要努力。比如说你在家里非常温暖的这个家里，他到家里你就是煮的饭摆在他们家，你偷偷的学会很好的这个煮菜其实是很多男生呢，就是我们西藏人有一个说法，那个野牛呢咋渴也不喝那个浴水的，男人呢又是再苦也不掉眼泪，等于说是他的很多的这些情绪痛苦都是积在里面。他们非常需要，他非常有人性化和一个普遍和跟你一模一样的一面。所以也许有时候说不定你就是这个餐桌上的你从未看过的，他从未看过的一个这种白色和这种很简单但是很温暖这样的一个举动，也可以改变很多的局面。这个比更多这个说法是有力量，明白吗？我都是这是一个猜测或者一个大概的我的想法，不知道，但是这个呢，每个人的情况不一样，但是大概的这样的一个建议。好，谢谢战士。南无